击。有请场上裁判 Thomas Fan。And when action begins, the referee in charge, Thomas Fan. Okay, guys, middle. Okay, you both know the rules. Listen to me all times. Protect yourself at all times. When I tell you to stop, you stop. Okay, touch gloves. Go back to your block. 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昆仑决，我是现场解说昆仑决亚伟。观众朋友您好，在下张太海，欢迎各位收看昆仑决。这是昆仑决81北京站的一场综合格斗的超级战。是的，斑马多吉对马尔钦格。对。哎呦，上来就是一个后手拳。低扫，低扫很重啊。对。俩人都是反架。对方还是环扫踢。对。地面起来了，还是在打站立。斑马多吉也很年轻，他的打法其实是非常凶悍啊。对。想顺势做个摔法。哎呦，漂亮！看得很清楚。是。勾腿的摔法。哎呦，俄系选手这个力量很好啊。对。侧压啊，小心啊！这个位置给俄方选手拿的不错。是。要注意斑马。哎呦，小心小心小心！胳膊自己的右手臂要注意。马尔钦科好像在做他的右手臂。反过来了。斑马多吉做了一个反压制。哎呦，这后手！哎呦，安德雷看得很准啊。对。也是拼得很凶啊，这安德雷。这力量真好。摔法直接带倒。现在侧压的位置，又是手砸击，肘击，跟刚才的位置一样啊。对，斑马多吉要注意自己的右手臂。要注意啊。对。小心啊！这个是背后想做个，我看一下，斑马多吉还在。问题不大，问题不大。最后做一个折颈的动作。这个折颈位置其实很少见到啊。对。哎呦，斑马多吉还在尝试在转换位置，但是这个折颈的位置只做到了斑马多吉一侧。对，不太容易做。对。果然没有做成。要拿背。这个围拳现在是稍微有点。是。斑马多吉现在是双腿搭扣做防守。有一条腿是过去了，已经搭到肩上了。对，但是有围绳在这儿，不太好做下一步动作。对。裁判要把他们挪到场地中间，因为围绳确实有时候会妨碍选手做动作，对，做下一步的动作。对。我们的场上裁判尽量还原是刚才的动作。是。裁判是记得的。对，这只腿已经过肩了。对。尽量的让选手不在这种情况下失去自己的优势。对。三角，看还有三角搭扣比较难。安德雷还在往里拱啊。斑马要注意。漂亮，对方不错啊，对，聪明。慢慢的，你看在背的位置还有这个拳击，不错啊，小鸡腿用的很好。从后侧抱腰的动作。做了个前滚翻。现在斑马多吉双腿是，还是在做一个封闭式的防守，没有那么紧啊。对。但是你看啊，对手并不是急于去过腿啊，是，也是在往前压着，还有一些砸击，你看身体的、头部的都有，持续的不让对手休息啊，对，造成影响。又站起来，但是还在腿，抽出来了，
战力斑马还是有点优势。对。又来，哎呦，进到地面。安德雷地面感觉还是不错的哦。是。两人刚刚其实拿了一个互相一样的位置。嗯，对。第一局还剩几秒钟，还想做抱摔，哎呦，防摔做的不错，好，对。好，第一局。